来看完以后，感想开始。感想，从小课开始。我来藏王那么久，第一次看到烟火呢，厉害。刚刚不知道说了什么节的样子。啊，那个女儿节吧。女儿节吗？女儿节是昨天啊。对啊。女儿节是昨天啊。晚一天的话，女生会晚假哦。真的哦。真的。你娃娃如果太晚收，就是3月3号结束之后，你就要马上把它收掉。我在录影。那我爸一定是没有把它收起来。可是我看饭店的都没有收。因为它是饭店啊，因为饭店没有女儿。对啊，真的，不是饭店儿女。我爸就是娃娃全都收了，都没有收起来。